接下来我们来欢迎张震岳、张楚、邵文杰为我们共同带来唯一，请。见时刻清楚东西，你的不坚定配合我颠沛流离，思绪中清晰，明白你神有神，时间清醒，流淌的河，对岸的我，你真的懂唯一。只是如影随形，你真的希望你能理清，闭上眼睛用心感情，我真的见时刻清楚东西，你的不坚定配合我颠沛流离，思绪中清晰，明白你想证明，证明
温暖的，过年当中听到这首歌特别的治愈。我今天感到一种静静的美，安安静静的，而且舞美也很好看，很漂亮。我觉得文杰这次在里面表现得非常好，唱得很进入里面。先问问楚哥吧，你怎么就挑了这首歌呢？是我们挑歌的时候文杰不在。对，文杰不在呀。对，但是他选了这个歌。哦，你是完全听他的？不是，因为这是个青春特辑，别人能去选别的歌去了，他就这么就一个人了，我就赶紧过去撑场子吧。楚哥派我一个人在那儿孤着。哦、oh. ，就是我们两位的 PD 在一块聊天的时候，那聊出来了，说楚哥是一看文杰选了，我虽然没听过，他都不会唱，说他完全没听过，我就是陪他去，他选了，然后那一刻反正心里挺温暖的。岳哥，你的唯一是什么？这跟儿子有关，家庭啦，家庭哦，对，我觉得这个家庭还是最重要的嘛，对。希望每个家庭都是您的唯一，而您作为当中的其中之一呢，都把自己的身体照顾好，把这个一变得更加坚实。咱们谢谢三位，好吧？谢谢你们，谢谢大家，来，谢谢，新年快乐，请三位就坐，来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